大忙人啊，东家长啊西家短，专帮人解难题儿啊，嫉恶如仇，无计得失，满腔热情提前退休，心不下岗，还得搏几会儿啊。有一个大杂院，住着街坊和四邻儿啊，新朋友旧相识，有事没事串个门儿啊，赵钱孙李鸡毛蒜皮，锅碗儿长盆瓢盆，用我心换你心，人间他有真情儿啊。丸子，你回来了。嚯，这西红柿够个儿的。你说这小丫头啊，她怎么一部戏就红了？哎呀，那电视剧我看过呀，就属她演最差，一点演技都没有，就知道跟镜头前面哎呦装疯卖傻的。哎呦，我是没那机会哟。没错，我不是当面奉承您啊，您要是疯起来，他们哪是个，您让我看着就疼我。你是不是奉承我？你这损我呢。站住，这位同志，您找谁呀？这位大姐，我姓任啊，我是华谊有限影视公司的导演。副的、我是专门负责找演员的哟。明天呢，我们那电视剧里缺几个大妈这样的群众演员啊，我想到居委会跟他们商量商量，让他们帮帮忙拍电视剧啊。哎呦您可算是找对人了，马大姐酷爱电视剧哦，哎呦，一直没这个机会，今儿遇上您，算是瞎猫撞死耗子了。怎么说话呢？我是不是帮您说话了吗？甭理，大姐，嗯，拍过电视剧没拍过？没拍过那才算。我跟你说，拍多了，马大姐，哦，《还珠格格》《宰相刘罗锅》《康熙微服私访》，这些戏您都拍过？这些戏我都看过。看过就可以演，我这副导演怎么出来的啊？我就是边看边学，边学我边演，我就副导演了。哎呦喂，哎，那我也成。我虽然没演过电视剧，可那年我还拍过广告呢。哎，任同志，您就说明儿个我坐几路车，哪站下车？您告诉我。哪能让您自个儿坐车呀？明儿您就在家等着，剧组有车接您，准备几套行头啊。对，这你不懂，就是准备点衣服啊。咱明儿见，说好了。再见啊。我不是在做梦吧？马大姐啊，大庆兄弟，走大姐家吃饭去。妈，这拍电视剧的事儿是真的吗？我帮着给说成的，那还有假吗？哎，那去哪儿拍啊？没去问，反正明天我剧组有车来接。那这戏叫什么名啊？忘了问了，反正是国产剧。那您演什么呀？不知道，反正到时候听导演的。合着您什么都不知道啊？听着不像拍电视剧，倒像拍花子。瞎说，拍花子都是拐卖男孩，女的不要。哎，谁说的？除了儿童，妇女也有被拐卖的呀。那你就更瞎说了，拐卖妇女哪有拐卖你妈这岁数的？再加上她长这模样，她卖不动啊。哎，我怎么就卖不动？不是，我这模样怎么了？嗯，反正我就要上电视了，你们想上还上不了呢。哎，妈，您还什么都没吃呢。饱了。我走都不会走，傻呀！这是，哟，
电视多好玩啊！哎呦喂，真有意思呀！我还有雪呢，还有加雪呢！别动，别哎呦呦，别动啊！对不起。头一次拍电视剧，看什么都新鲜，就是不许乱动。我告诉你，这里的设备道具你们要碰坏了，把你们卖了也赔不起。都在旁边候着去。一会儿开拍我再招呼你们。哎，得，好，得，行，好，准备啊。咱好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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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哦，我问您，我什么时候能上？大爷，我正想跟你说呢。我特意给你安排了一句词儿。又还有台词？你这样做对吗？我这样说。好好练一练一会儿开拍的时候，把词儿拿下来，你就不紧张了。好，好好练啊！好好练，好好练。好嘞，好好练。准备着啊！您放心，我一定好好练。这样做对吗？这样做对吗？这样做对吗？你这样做对吗？干嘛嘛？那边亮去。对不起，来来，我给您穿。哟，这儿脏了吧？干嘛呢？那边亮去。真对不起，哎呀，真对不起。这样做对，对。看景怎么样？哎，这灯都调好了，灯全弄好了，都可以拍了，可以拍了。哦，那什么，老人呢？老人，哎，老人，人贩子，老人，赶快过来。啊，老人啊，哎，导演，老人，这句台词儿，说这句台词儿，人呢？啊，我找好了，谁呀？来，就这演员，词儿都练了。哇。我找找头。您好。哦，行。来，说一遍，我听听。好。哎，词儿说的溜着呢。是吧？好。来一遍。说了。说。你这样对吗？来一坐字。哦，对，来一坐字，对。这位大姐。哎。不要紧张，哎，放松自己，放松，一点事儿都没有，放松自己，不紧张啊，好，再来一遍啊，别紧张，你像我这样，大爷啊，你说，你这样对吗？大爷，啊，对，我也爱这么做。你让人家自己了，你让人家自己说，好不好？来，再来一遍，好吧？不要紧张啊，不放松，忘了，哎，放松，哎，好，来一遍，这呀，你这关键时刻，你这不让我栽链吗？你不让我掉链子吗？你我在努力。我再给您说一遍，你这样做对吗？老人，啊，来，走，来，哦，这就是你找的群众演员啊？哦，一天五十，就这水平啊？啊？我也就这水平了。对，什么？一天五十？你才给我一天二十？我也是二十，你咋回事？你也不像有二十，我有二十。怎么回事？啊？老人啊，啊，过来，又怎么回事？怎么回事？我吧，导演，情况是这样的，我考虑吧，先给他们二十，是定金，等他们养好了之后呢，再把那三十吧，给他们补上。哦，补上啊！他还给你们补上呢，给补啊！说的好听，等拍完了上哪儿找你啊？就是呀，你怎么打算补？怎么不早通知我们呢？您这口气让瞒下，想贪污啊？你这不吃里扒外，拿回扣吗？你这样做对吗？好。哦，
他这么做您还说好，您这包庇他，您这也不对。好极了，不是，我刚才说的是您刚才说这句台词的感觉特对，特合适，特妥当，特细腻，特准确，就这样，您记住这种感觉，记住了啊。开机啊，来准备，哎，准备，三场任一次，开始，停。怎么回事啊？怎么回事啊？谁是导演啊？谁是导演呢？谁是导演？你怎么能喊停呢？你怎么能喊停呢？干嘛？我就是想问问您，什么？这人您打算怎么处置啊？哪人怎么处置啊？这人，老人。老人？老人啊？那个什么，那个老人，我们总不能要这样的。真就不能要，不是，我让他走，我把他开了，我把他开了，我把你开了，导演，我把你开了，导演，走，别让他看见你，走走走，他走了，走了，这回行了吧？好好听了啊，都好了，来准备，准备好了，记住刚才情绪没？记住了啊，记住了，准备，三场二进一次，开始，停。你怎么又喊停啊？你怎么又喊停啊？导演，您还是把那人叫回来吧。把谁叫回来啊？那老人。老人哪人啊？把谁叫回来啊？因为我这句话得冲他说，要不然我情绪不对。那什么，那个，把老人叫回来啊！好了好了，老人老人，回来！哎呀，导演。我没走远，没走远，我等着呢，我等着呢，站这儿啊，别动，哎，给演员配戏，我，你这样做对吗？我这样说对吗？对，说的好极了。哎呦，这算说完了，这，哎，你别走，哎，这怎么走了？我还没开机呢。我帮你找。晚上八点啊，在咱们招待所门前集合。哎，八点，八点不是八点半、啊，呵。你告诉张姐、李姐他们，别跟上班似的老迟到，是吧？啊，穿精神点啊！得，就这么着吧。马大姐，今儿戏拍怎么样啊？成功吗？成功不成功的，反正人家导演说特别满意。那就叫一举成名了。哎呦，这得好好庆祝庆祝啊！今晚吃什么呀？就知道吃，我是说请请昨天那老人，要没有人家，我请他，我骂他，你知道吗？人家剧组啊，一天给我们每个人50块钱劳务费，嘿，合着一大半都让这人贩子给吃了回扣了，一天50，哼，那不少啊，让我这双慧眼当场给他戳穿了。经过上级领导研究，他这摊工作呢。交给我了。哎，马大姐，那什么，明天能不能带着我去？那肥水不能流外人田呢。你也要去？你会吗？哟喂，演戏那可不是说是个人就能行的事儿。那你有感觉？你有感觉吗？你有啊，我现在就有感觉。你什么感觉？感觉就是饿。呵，这感觉不行。嗯，为了对戏负责任，我先考考你。行，您考我吧，您给我弄碗面条我吃去，保证不比陈佩斯的吃面条差。这吃，你先给我来一段朗诵吧。朗诵？朗诵有什么？朗诵不就是朗那什么那个就是啊？有，你这历经一炸的呀，我这心脏受不了啊。啊！你老这么啊啊的，以为人过乌鸦呢？这朗诵开头不都得啊？别的词儿我也没有啊。我看你这水平还行吧，那边学边看，明儿跟我一块去。行，那咱明天见啊。哎，不是，吃晚饭见啊。哎呦，潘叔，爸，哎，我爸从河北进来点土特产，哦，明儿您拍完戏想着给领一下。哎，成，这都什么东西这是？嗯，走，宝贝儿。帮妈做饭去。哎呦妈，走了，走喽。他马大姐，
哎，你有好事怎么不想着我呀？啊，什么好事啊？哎，拍电视剧呀，一天五十，还有盒饭。刘奶奶，您也想拍电视剧呀？啊，就您这形象演什么呀？哎，那我这形象怎么了？总比那葛优、梁天儿那帮丑星强吧？啊，那再说了，那剧里头不也得有老太太吗？是是，哎，可是刘奶奶，这演戏呀，不是什么人都能来的。你再说您这身体，那不是很好，是吧？万一拍一半戏，您回头啊，得，不让拍拉倒。不是，让潘大庆去，不让我去。没有，不就拍一部电视剧吗？不是，我还不拍了，我还不看了。不，刘奶奶，刘，嘿，你说这，哎呦。当领导容易吗？哟，潘总，哎，听说你不是跟马大姐拍电视剧去了吗？演的什么呀？演的什么啊？别提了。感情就是围那厂子转圈儿，哦，这一上午我走了好几十里路。是啊，我估计那摄像他也诚心。怎么了？光照我这后背，哦，一个正脸不给我，气死我了！我告诉你，哎呦，累死我了！哎呦，刘奶奶，哎，您家今儿吃什么好吃的？哎，那剧组不是有盒饭吗？别提那盒饭了。怎么了？猫食似的，您说就我这饭量，这么一嘎的够干嘛用的？吃不饱还得转着圈走路。我算是明白了，这旧社会这穷人为什么闹革命？为什么？饿的呀。那马大姐她没跟你一块儿回来？人家现在可大红人啊，跟导演商量事儿呢，能跟咱一块儿回来吗？哎呦，不行，我得先回去躺会儿。哦哦，慢点啊。哎呦，哎，哟，马大明星回来了。哎呦，这拿的是什么宝贝啊？啊，是不是剧组发的呀？什么剧组发的呀？这个是我们老王从河北给我寄来的土特产。哦，不行了，我得回去躺会儿了。哎哎哎。哎呦喂，潘总，嗯，我跟你说个事儿啊。呵，这个世界你洗过脚没有啊？啊，好家伙，这屋子咸带鱼味儿啊！您不说，我这一天得走了多少路？您就克服点吧。这不。我跟你说呀，嗯，感情这戏组啊，不光给钱，还发东西呢。发什么东西了？刚才呀，我看见马大姐在楼下呀，抱着个大包，沉甸甸的。啊，肯定里头有不少好东西。是啊。哎，你说，会不会是剧组发的呀？真的。啊！我说他怎么先让我回来呢？闹了半天他憋这宝呢？我可不是挑事儿啊！我是有点看不下去。现在这人呢，谁不是无力不起早啊？啊，空手套白狼。哦，对了，哎，你看，他马大姐对这个活干嘛这么热心呢？啊，哎，你快洗洗脚啊！好啊，杀手杀在我头上来了，也不问我是谁，我找他去。哎呦，嚯，我这脚啊！这都什么呀？哎呦，这东西值当往家寄。枣，哎呦，栗子。花生，这个老王，哎呦，这东西够邮票钱吗？嗯，呵，东西不少啊。啊，嗨，都是我们家老王啊，从河北农村给我寄回来的，没什么好东西，给你吃点。我看，
我枣，栗子，花生啊，给您道喜啊。给我道什么喜？啊，看来您家是要添人口吧？嗯，这东西可都有奖。什么奖？你看，这是枣，栗子，枣栗子，花着生。看来王大哥是要儿子呀。儿子，没听我就这岁数了。我年轻的时候，我也，你这胡说八道什么呀你？所以说呀，这东西能是王大哥给您寄来的吗？干嘛？祭祖发的吧？哦，你是不是也怀疑我从中拿了回扣了我？哎呀，我冤死了！我冤呐！我一天忙到晚，忙前跑后的，我累个半死，摸不了，我背这么一黑锅。我跟你说，我这就给剧组打电话，这活我不干了。我真的，又挣钱又管饭又发东西的美差，您能舍得不干了？不就是挣点钱吃个盒饭，没发东西啊？为了我的一世英名，我什么都能舍。哎，这些东西您舍得？哎呀，舍得，谁稀罕？行，那我拿走了啊！拿走，拿走，省得我担着罪名。不是，哎，不对呀，那东西明明是我们家老王寄给我的，你凭什么拿走？你给我回来！你是不是讽刺我？你这损我的！你这样做对吗？对不起。谁说人活着就为了钱？该管的闲事儿还是得管，虽说昨天像一阵风过眼云烟，从现在开始也不算晚。你拍一我拍一，赖汉也能取好戏。你拍二我拍二，人老还得有个伴儿。你拍三我拍三，武艺神功要揭穿。你拍四我拍四，出事不能自顾自。你拍五我拍五，虚假广告太离谱。太离谱了。你拍六我拍六，装修还得自己弄。你拍七我拍七，偶尔咱也打回的。你拍八我拍八，小孩早恋必须抓。你拍九我拍九，两口子吵架别动手。你拍十我拍十，发挥余热还不迟。谁说市井人家他太平凡，没有老百姓社会不能发展。再难的日子只要你有个信念，别说你忙你